刚来到海边就发现了这么多的派大星，我去，这个还在动，能看到吧？哎，这儿有个海螺壳，哎，还挺漂亮的。这个壳啊，做个手工，还是非常不错的。这个螃蟹好像，好像个蜘蛛，哎，这还没下锅就浑身通红了。又发现一个漂亮的小文蛤，哎，是壳，壳去。这儿还有个海五星啊，紫色的，哎呦，掉了，应该叫六角海星啊。海参的便便，哎，这。哇塞，在这儿，哇，真漂亮，这么大个的海参啊。这个石头蟹以为盖了一点泥沙就隐藏得很好了，嘿，太年轻了，来吧。刚看见了沙子有东西，不是螃蟹，有看，哇，多宝鱼的宝宝，这有意思了，一只臭宝宝还背了个木头片子，真是太搞笑了。关公蟹，我了个天哪，这大海螺来看看吧，哇，就问你大不大，超级大呀。